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来让我先弄三杯全我这个。录了。说什么呢？你他妈的，听见吗？这个，来点。我没想到，你带过，他都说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真的又站在谁的对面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生日歌。哎呦我的妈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他妈心态崩了呀！来吧，展示。哎呦我的妈！俺上海这座河，对。美女，走路不要玩手机，谁放死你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
嘿嘿嘿，不是哈哈哈。有人。你别笑。Niggas in my grill tryna phase me.我能单手把这个劈断，看啊，1、2、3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来这边来，你看啊，你看啊，1、2、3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来，看好啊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遇到烦事不要慌，先把手机掏出来拍个朋友圈。哇哦！哎呦我的妈！美女，你裤子穿反了。不是，我说你裤子穿反了，裤子。你看这人，我说你裤子穿反了。换吧。太肥了这裤子。说。挺好看。哎呦我的妈！没有发疯啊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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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这是什么造型？你们今天谁班赢了，我就嫁给你。没那个状态了。哎，这个是大腿吗？你别笑。my god！ 哎呦我的妈！你啥玩意儿？哎呦我的妈！
妈！美女，哎呦我的妈！我刘备，我关羽。哎，老板娘啊，你们这里有没有喂菜服务？什么服务啊？就是你喂给我吃？没有，怎么可能有这种服务？你想什么呢？那你信不信我把这个菜倒进去，煮熟了之后用手捞出来吃？我可不信。不信你还不给我拿个筷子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给我拿瓶啤酒。好的，美女，你的啤酒。哎，你回来，怎么了？你信不信我用我这个眼皮，砰，轰一下就开了？怎么可能？你不信你还不去拿个开瓶器给我？有人想啥呢？一天天的。